要大了。这厉害，这光蚊子肉再小也是肉。这里要被抓了，定一下，你就定着画面，就是定着镜头，你才能让解说有话讲。你看着他们两个。我们作为投资人的话，收益又在哪里呢？先别画大饼，你钱缺在哪？我搁这跟你谈钱，你搁这跟我谈梦想，这个解决了什么问题？我这个解决了，我们一轮轮的打磨，打磨是从打和磨这两个词你就看出来被摩擦过很多次了，啊，已经磨的已经没有非常生疏的这种感觉了。是你自己设计的机器人吗？是的，硬件都是我做的。能够走两步，看，哦，摔地上，吓我一跳。车遛狗。这就是绝影了。15年开始做的，从单腿跳开始，然后往4足方向去发展。请，给你看个好东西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的安全带，你的安全带。我系安全带。走了，博安。拜拜。能亲眼看着这个车跑，肯定还是一个很令人欣慰、激动的事情。